们才华横溢，敢于挑战顶尖水平艺术。他们勇气非凡，敢于挑战世界最高山峰。他们技艺精湛，敢于挑战最严苛的工艺。他们聪明绝顶，敢于挑战世界各类难题。他们是我们眼中艳羡的对象，学习的榜样。他是出色的舞蹈家，那脚底老茧见证了无数次痛苦的磨砺。他是顶尖的魔术师，那一双巧手见证了无数次枯燥的练习。他是殿堂级的设计师，那一堆草稿纸见证了无数次失败的尝试。他们的成功见证了挑战与坚持的魅力。坚持成就梦想，挑战创造奇迹。我们平凡，但生活却充满了不平凡的挑战。挑战高效卓越的管理方式，挑战更精细的研发工艺，挑战严苛的前装生产标准，挑战更满意的设计作品，挑战不断挑剔的各类客户，挑战更完善的技术服务。卡缪斯辉煌，你我见证。2016年是一个不寻常的一年。2016年，我们搬新家了，从车公庙、华创达汇集到了一起。2016年2月，我们风翔行电动超跑举行了发布会，轰动汽车业界。2016年是一个不寻常的一年。我们成立了儿童电动跑车、电动卡丁车、钛合金排气、闪亮轮毂盖、机电涡轮等一系列产品，进行了阶段性的改革。2016年8月，风翔超跑项目与广西博时国际汽车城签订了合作协议。2016年，我们亮相了上海 CIS 改装车展，风翔超跑、儿童电动跑车、电动卡丁车成为了全场的焦点。2016年11月， EV Cars 成功入册并斩获第一单。未来我们还会更精彩。2017，让我们共同见证辉煌。2016年，我们就收获了很多。然后我们公司的话，卡丁车啊，虽然说中途有一些问题，但是也得到了很多东西。然后在新的一年，我希望通过大家的一块的努力吧，把公司的项目能够做好，能够让公司越来越好。就是新的一年，希望我们的卡丁车，然后能够顺利交给客户，不要出任何问题。然后我们订单也会越来越多。然后新的一年，我们的一个新的这个电动汽车正在研发。那我们也希望通过这个新的这个电动车，再次能够把我们风翔的品牌打得更响。啊，就这样。我是今年6月份毕业的。到现在到卡缪斯的时间已经有7个多月了。在这段时间里面，我收获了很多。因为卡缪斯是一个非常有爱的集体，在这里我能感觉到温暖。我希望在将来的日子里，我能跟卡缪斯共同进步，然后收获更多，然后也希望卡缪斯在将来的日子里面能够步步高升，财源广进。谢谢。卡缪斯风翔加油！愿公司在新的一年里越来越好，也祝我自己在新的一年里找到另一半。新的一年祝大家万事如意，心想事成，身体健康。祝愿公司新的一年越来越好，日升一日。回首2016年，在气氛融洽的公司里面工作，感觉非常的荣幸。
然后也面对了非常多的机遇和挑战。在这里我感谢遇到每一位的你们，然后也很感谢你们对我的照顾还有对我工作的支持。那么对2017年的展望呢，我希望身边还是你们，然后祝卡妙斯能取得更进一步的成绩，祝大家万事大吉，2017年新春快乐，我在这里等你哦。卡妙斯，风翔加油，祝公司在新的一年步步高升，财源广进，记得加工资哟。祝大家在新的一年中阖家欢乐，心想事成，也预祝我们在新的一年中合作愉快，万事如意，祝公司前程似锦，卡妙斯风翔加油哦。新的一年有什么想法啊？祝凤翔卡妙斯在新的一年里更上一层楼，让我们大家一起努力更创辉煌。对于我来说，这是我的第一份工作，我希望能在新的一年里和大家一起努力工作，勇于突破自己，敢于挑战自己，新春快乐。作为刚毕业的大学生来到这个公司，我很庆幸公司能够相信我，认可我，让我成为大家的同事。在新的一年里，愿公司的业绩蒸蒸日上，规模越来越大，也希望我们每一个人能够开开心心，幸幸福福地度过每一天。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，新年快乐。大家好，向涛在这里给大家拜年了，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，鸡年大吉。在过去的一年，谢谢大家对我的信任和支持，谢谢大家对我的理解和包容。雄关漫道真如铁，而今迈步从头越。新的一年里，希望我们大家携手同心，一起去实现自己个人的成长和企业的辉煌。我是童国超，就来公司这么多年。过去的一年就是2016年，可以说2016年是最具创造性的一年，因为公司成立了非常多的新项目，比如说儿童玩具车、电动卡丁车、钛合金排气，包括那个机电涡轮，可以说研发的进度是非常的艰辛，但是呢，总体来说还算是比较顺利，虽然说走了一些弯路，但总体来说还算是可以的了。希望我们2017年就能争取更大的成就和辉煌。希望卡妙斯风翔在2017年越来越好，希望我们小车手也早日上市，谢谢。祝卡妙斯广大用户新春愉快，阖家欢乐，卡妙斯的全体员工将竭诚为您服务，卡妙斯始终为您给大家拜年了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步步高升，阖家欢乐，耶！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。卡妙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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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卡妙斯。卡妙斯，卡妙斯，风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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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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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卡妙斯的兄弟姐妹们，一路有你，世界更精彩！加油！加油！